做无钢转敏的兄弟们，赶紧把你的平面膜床卖掉。看一下哈，全自动啊，全自动供料，你看看啊。然后这边的话都是自动化漏料，这里下来啊，下来了之后，然后这里直接就从这里掉料，这里掉料，后面出料，这个效率是非常让人震撼哈。这个就不需要人工去码，因为这一种的话呢，它的产能呐，以及它的垂直度啊，是吧？这个都还是非常好的，垂直度也是在2丝以内。尺寸公差的话是正负2丝啊，表面光洁度也比较好。拿一个比较好的样品过来看一下啊，大家来看一下啊。